这个老实人每顿午餐只敢点上一碗冷粥，可他却要把省下的钱全部换成子弹，拼命练习枪法，因为只有这样才能给妻子报仇。然而，这个人只是他复仇的开端，他真正的目标是华尔街投行的所有人。男人名叫林肯，就在半年之前，妻子罗西在体检中不幸被检查出了癌症，虽然经过治疗，癌细胞已经全部消失，但依然存在很高的复发风险。 医生建议最好每周定期给他注射一种新研发的激素类药物，虽然价格不菲，但林肯毫不犹豫便同意了医生的建议。可付款时却被告知，他们刚刚缴纳的医疗保险竟然已经达到了报销上限。林肯不得不使用信用卡支付了诊疗费用。回到家后，他便立即联系保险公司询问情况，却被告知保单第98页的细则中已经备注了报销限额的说明，以后所有的医疗费用都必须由他们自行承担。可单单诊疗的费用就要比他的工资还要高出一大截。 林肯心绪不宁地挂掉电话，坐在身后的妻子也默不作声。晚上，林肯被妻子罗西的哭声所惊醒，他认为都是因为自己患病拖累了林肯，他不想让已经为自己倾尽所有的丈夫欠下巨额债务。林肯则宽慰妻子不要担心，他还有6万块的退伍补偿金，几年前全部购买了保本的基金产品，如果全部取出来的话，肯定能够支付他的医疗费。第二天午餐间隙。 林肯便拨通了基金经纪人的电话，可刚一开口便被对方以开会的理由直接挂断，这也让林肯直接爆起了粗口。一同吃饭的警察好友见状便吐槽起来，两人告诉林肯现在的经济状况非常不好，他们也是听了经纪人的忽悠，不到一个月便亏掉了 20%的退休金。林肯瞬间便有了不好的预感。之后的几周，林肯为了支付治疗费用，只能不断透支信用卡，雪片般纷至沓来的账单很快便将他压得透不过气来。又经过几天的等待，林肯终于约到了自己的基金经纪人。 可没想到，他刚一坐下，便给了林肯一记晴天霹雳。他告诉林肯，此前委托他购买的基金早已因为次贷危机的原因亏得一分不剩。原来，林肯购买基金的投行因为投资房地产债券出现了严重亏损，为了避免风险，他们便以保本高收益为幌子，将这些早已变成垃圾的债券转卖给了林肯这种金融小白。愤怒的林肯要求经纪人立刻将他的本金退回，没想到他却立即变换了另一副嘴脸。Tim, that's not how investment works. 然而，林肯的噩梦还远没有结束。几天以后，林肯又收到了一封经纪人的邮件，看过之后，瞬间便令他大发雷霆。原来先前的那笔投资不仅让他本金全部亏光，而且还倒欠了银行10万美元。愤怒的林肯再次拨通了经纪人的电话，可黑心的经纪人却把锅甩给了市场。 一夜无眠之后，心力交瘁的林肯找到了一名专门处理金融欺诈的律师。他看过林肯的资料后表示，只要聘请他出面，就可以保证让林肯不用再支付那10万美元的赔款，就连他亏损的6万美元也有很大的几率追回。但条件是必须提前支付给他10万美元律师费。可早已山穷水尽的林肯根本就拿不出来。好在他还有一帮好兄弟，好友康纳看到林肯满脸愁容，毫不犹豫地便拿出了自己仅剩的10万美元存款。 并且宽慰他不用着急还，林肯立刻将筹到的10万美元交给律师，他给了林肯2个选择：要么承认自己投资失败，放弃索取本金，这样就可以尽快与对方达成和解，免于赔付道歉银行的10万美元以及由此产生的利息；要么就是与其他受害者进行联合诉讼，与投行对簿公堂，这样便可能将损失的6万本金一并追回。但时间可能会持续好几年，心绪不宁的林肯一时间难以做出选择。他想先去检察官那里咨询，后再做出决定。可当林肯来到地区检察院， 明明检察官就从自己眼前经过，并且自己早已提前预约，可检察官秘书却以公务繁忙为由，根本就不给他见面时间。更糟的是，他们房贷的金额也因为利率上涨而直接翻倍，因为妻子连续失业超过1年的缘故，他重新申请贷款的请求也被银行驳回，这也让林肯本就捉襟见肘的财政状况更加雪上加霜。于是林肯下定决心与对方进行和解，可不论他如何拨打电话，律师那边却始终无法接通。随着罗西治疗的进行， 林肯收到的账单也越来越多，看着对着账单眉头紧锁的丈夫罗西，也陷入了深深的自责。可重病在身的他却什么也做不了。终于有一天，银行发来了一封催收的信函，他们的房子将因为那笔10万美元的欠款而被银行强制收回。林肯立即拨通了律师的电话，他不明白自己已经同意协商，为什么还要支付那10万美元。可律师却把锅甩了回来。 他埋怨林肯没有及时给他进行回复，而他计划进行和解的投行在此期间已经申请破产，并被高盛集团收购。他们无法与已经重组完成的公司进行任何协商。接连的打击早已让林肯变得麻木，他面无表情地挂掉电话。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继续上班。只有这样才能让他暂时忘却一切的烦恼。可刚来到公司，林肯便被叫到了老板的办公室。原来债权人已经通过讨债公司找上了门，因为他们是押运公司的缘故。 站在公司的立场，他们不可能继续雇佣财务存在严重问题的员工，这意味着林肯也要失去唯一的经济来源。好在老板并没有做绝。
他用现金为林肯支付了赔偿金，这样就可以避免被讨债公司的人直接划走。被公司开除的林肯顾不上兄弟的寒暄，一个人怅然若失地来到了地铁站。此刻绝望就像黑暗一样完全将他笼罩了起来，他不明白为什么像他这样勤劳的普通人会是这样的下场。另一边，妻子罗西也深深陷入了自责，他收拾好房间，最后看了一眼窗外的阳光，便将视若珍宝的婚戒放在了留给林肯的纸条上，随后毅然决然地用水果刀割断了手腕。晚上，在外漫无目的游荡一天的林肯回到家中，当他看到妻子留在桌子上的婚戒与纸条，瞬间便顿感大事不妙。他快速来到床前，这才发现被子下早已浸满了鲜血。他惊慌失措地拨打了救援电话，可为时已晚，妻子罗西已经永远离开。林肯简直不敢相信眼前发生的一切，短短半年时间，他不仅丢了房子，丢了工作，欠下了巨额债务，就连最爱的妻子也撒手人寰。除了仅剩的这一副人类躯壳，他已经一无所有，每天只能漫无目的地游走在纽约的街头，仿佛这个世界的一切都与他无关。直到有一天，在一家高档酒吧的橱窗里，林肯看到了那个因为公务繁忙不肯给自己一秒钟的检察官，正在与一众美女推杯换盏。林肯这才明白，并不是他没有时间，而是像他这样的普通人在他们眼中根本就像草芥一样无关紧要。等检察官从酒吧中走出来，等在一旁的林肯立即上前进行质问，可检察官却告诉他现在是下班时间，并不愿意与其交谈。愤怒的林肯并不想让他轻易离开，他抓住了检察官的衣领，可就在检察官向后挣脱时，却被一辆出租车直接撞飞，当场毙命。被吓坏的林肯趁着四下无人落荒而逃。第二天，他就从报纸上看到了检察官意外死亡的新闻，原来这个混蛋检察官的死并没有牵涉到自己。看着墙上妻子的照片，他突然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随后，他通过搜集电脑以及杂志报纸上的相关信息，将所有造成他现在处境的金融大佬以及政府官员全都列了出来。他要让这群嗜血的恶魔也尝尝失去一切的滋味。就在林肯搜集完所有信息之时，银行负责收回房屋的业务员也敲开了他家的大门。可此时的林肯却异常平静，他并没有按照要求将自己的物品进行打包，除了一张罗西的照片，唯一打开的箱子便是自己封存多年的突击步枪。随后他将墙上贴着的复仇人员信息连同枪支装入一个麻袋，最后看了一眼这个入住多年的房子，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里。他来到一家小旅馆暂时住下，随后便用仅剩的一点赔偿金在枪贩子那里购买了两把手枪以及两枚手雷。之后的日子里，除了继续搜集那些金融资本家的信息，林肯每天都会在旅馆附近的地铁桥洞下练习射击。虽然是退役军人出身，但是他明白自己只有一次机会，必须做到万无一失。很快一切准备全部完成，林肯也从众多人选中选定了自己的第一个目标，一家知名基金公司的副主席。第一个目标顺利解决，随后林肯又将目标放在了坑了自己的律师身上。他悄悄潜入律师豪宅的外围，一发入魂，直接击穿了他的心脏。接下来几天，又有多名华尔街高层被林肯远程狙杀，连续多起针对金融公司高层的暗杀瞬间便登上了各大媒体的头版，搞得整个华尔街都人心惶惶。几天以后，林肯来到了那家常去的快餐店，他这趟主要是为了跟好友康纳以及两位相熟的警察朋友告别，因为他即将执行自己的终极目标，那家让他陷入深渊的投行，为此他也已经做好了必死的决心。看到了消失多日的好友，几人瞬间便打开了话匣，席间他们聊到了最近的暗杀事件，林肯大方承认就是他干的，可三人都以为林肯在开玩笑，根本没有放在心上。会餐刚一结束，林肯便只身一人来到了自己购买基金的那家投行，他伪装成清洁工穿梭在投行办公区的每一个角落，轻而易举便摸清了投行内部的地形、线路以及周边的环境。又经过多天的反复练习，林肯决定正式开始自己的终极行动。他先是以新增$50,000投资为诱饵，约之前欺骗自己的那个经纪人在投行总部楼下的咖啡馆面谈，随后便带上了所有装备，在投行对面的停车楼潜伏了下来。等到经纪人按照约定的时间现身，林肯毫不犹豫一枪就爆掉了他的脑袋。很快楼下的呼叫声便引来楼内投行员工的注意，这正中林肯的下怀，他随即调转枪口，对着那些西装革履正在看热闹的投行员工开始了无差别射击。这些平日高高在上的华尔街精英就像靶标一样，眨眼之间便被林肯送了盒饭。一轮射击之后，大楼的窗户旁已无人驻足，林肯随即便将步枪装回背包，倒上汽油后一把火点燃，随后他从容地穿过街道，趁着楼下一片混乱，他戴上了事先准备好的面具，大摇大摆地进入了目标投行所在的大楼。一场更大的杀戮即将开始。
此时大批全副武装的特警陆续赶到，他们迅速奔向了林肯所在的38层，干掉最后一个保镖，赶走了3名女雇员之后，林肯终于见到了这个将自己害到家破人亡的幕后黑手。他将投行老板赶到了桌子对面，然后脱掉枪套，取下面具后，自己坐在了他的座位上。可即便被林肯用枪指着脑袋，这位身价亿万的投行老板依然没有哪怕一丝的忏悔。My children are not going to go off to some war. They're going to go to Yale. They're going to go to Harvard. And it's going to be the dumb, stupid, white trash kids and the black ghetto kids that are going to, they're going to fight America's senseless wars. And they're going to protect American security and businesses. And it's going to be my business. My business is going to get richer and richer. And my bonuses are going to get bigger and bigger. And it's the same old story. It's the bankers and the owners and the advisors who get rich. And it's the little people who buy their stock that always lose in the end to people like you. Some people don't recover. People like me. That's a free trade system, my friend. 看到监控中的特警越来越近，林肯决定和投行老板进行一个死亡游戏。他将枪放在桌上，数三个数后只有一个人能活下来。可老板并没有遵守规则。林肯刚刚收到二，他便抢先拿起了手枪。可当他扣动扳机，才发现手枪的弹夹早已被清空。此时门外的特警破门而入，投行老板下意识的持枪转身，直接被特警当成了枪手，当场击毙。林肯则被当作了人质，被特警带下了楼，并且为他及时包扎了伤口。这时一个熟悉的面孔突然出现在了他的身后，原来是林肯最为要好的警察朋友。看到在枪案现场意外出现的林肯，朋友瞬间便知晓了一切。然而他并没有将林肯抓起来，而是悄悄将他带到了警戒线外，然后和另外一个警察好友一道目送林肯走向自由。